当救台湾，找回诚实和廉耻心的价值，才能够救台湾。访问网络电视的观众朋友，台湾乡亲时代，大家好！啊，咱今日咱足欢喜，顶天哦，咱庄老师哦，庄博士哦，鱼仔博士啦，你算鱼仔博士，博士足侪种吼，即鱼仔博士吼，啊，有来咱访问网络遮又讲一个这个啊鲜故事鱼文化吼，来讲这本册，啊，伊对鱼仔内底遮个即甲咱本土的这个。北京语讲接地气啦，就是讲哦，甲咱本土咱啊日常哦，伫生活拢有拄到的遮个鱼仔类，啊有伫甲咱做一寡这个介绍安尼。啊，尾仔伊讲哦，伊要去参加一个叫哎，迄叫啥？迄个台湾海洋文化演习营。嘿，是是是吼。啊，你讲要报告一个迄个啊，你去参加迄个演习营，迄个精华的所在，咱拢该报出来安尼。哦，嘿嘿，好，你请。我想我真欢喜有这个机会吼，来介绍这个岩石营，然后岩石营吼，这边呢，叫做台湾海洋文化的岩石，然后这个营啊，这边参加的人差不多，加学员的差不多个90个人，啊，也座位是100个人啊，嗯，啊，迄个讲师差不多比较10个，哦，三日的时间排到满满，连暗时啊都有。啊，那个学员早时啊6点在爬起来，敢那军事，敢那军事，啊，但是大家去拢是自愿去的。参加的学员哦，有13岁到退休70几岁拢有。啊，足有本土性，这是53年基金会办的。啊，伊这个办主办的这个精神是延续哈。迄个做迄个林阿栋，因伫武峰遐办的。林阿栋伫差不多1920几年代，迄阵啊，因办头一遍的延续营，哎，号称是连续落去，就这边是第21届，啊，那几要到100年的90几年的时间，21届的中间断去嘛。是。啊，但是我的意思是讲。53年基金会已经足用心的，哦，要甲台湾的这个文化搁保留起来。啊，去参加的迄个学员，我发现讲，大家拢参加几啊档啊啦。啊，所以后摆若有机会，大家注意网络吼。每年每档拢有啊，啊，拢有无同的主题吼，我会鼓励大家去甲参加，一定会当有真大的收益。我家己虽然去做讲师，但是我后壁我参加。3日的活动，我全部拢听，啊，收益足大个。是是是，啊，这就是资讯方面咯，因为阮拢无这个信息，阮唔知。对对对。哦，伊若是讲有甲阮讲哦，阮伫个遮节目中啊要开头的时阵，甲伊报一个安尼，叫大家去报名一个安尼，都相信会搁较济人。对对对。哦，这真好个代志嘛，因为咱台湾哦，就是讲伫个这个从战后。断去啊！这几十年来拢断去啊！啊，这落20-30年来吼，渐渐李登辉总统上台了后，慢慢来甲伊搭甲阿扁总统，就是全盛时期嘛。啊，等到个卖英九的时阵哦，这本土的物件又搁失落安尼。啊，起码搁慢慢又搁爬起来安尼。啊，毋过是算讲上班啦，啊，毋过。明年还有机会，我想因个继续，因其实收费也足合理的啦。像你一个退休的人，差不多交5000块去住3-4暝。是啊，安尼。啊，佫有价嘛？对。有价佫有价。啊，你呐，少年家啊，佫3000学生，3000几块尔。所以因，我咧感觉是可能等到了钱咧办。嗯，对啦。伊个最主要是讲基本开销安尼，安尼啊，到处一个安尼意思啦。啊，若无你含请老师。哦，请老师来钟点费吼，啊，甲底下食，底下住，啊，甲来安怎？迄根本算袂好啦。根本算袂好，迄是一个对迄个做迄个本土的迄个认同，啊，有迄个使命感吼，办足久的。好，啊，咱现在来讲恁的恁内底内容，哎，恁这边的。这边当然发生。你就说，伊有讲作者足侪部分啦吼，当然开始就伊也有家己的歌啦吼，啊唱歌呢，啊然后有一个迄个中研院吼，一个翁佳音教授，伊就说研究员吼，伊就讲一寡台湾的这个
海洋的文化，啊，伊讲海洋的文化，伊是为海产开始讲起哦，这、嗯、这是一个真特殊的一个看法。咱过去拢想讲海产，哦，迄土匪安尼，啊，其实有、嗯、有伊一定的伫历史上的意义吼。啊，第二个部分伊探讨这个海洋历史文化，是一个代保村，伊是1953年基金会的秘书长哦，啊。其实这边整个安排拢是伊安排的，哦，啊，伊也伫大学在教册，伊教台湾历史，我想各迄落足侪观众可能捌伫明视内底看到伊啊，李晓峰，或者加迄个戴宝春，台湾学堂，嘿，即得讲台湾的地名啊，等等吼。啊，佮另外一个，我那中央研究院伊在咧讲迄落在食鱼啊的文化，特别咧讲到五柳鸡啦。啊，伊的看法。即卖人讲五柳鸡哦，人听无啊。对，伊内底伊是足悲观，伊认为讲五柳鸡会消失去。啊，我是甲伊提出我个人的看法，五柳鸡因为咱刚才咧。强调即个五柳就是七四四迄落，啊鱼啊拢无算，所以任何鱼啊拢会当去煮啊。所以你即马即个时代已经足侪迄落在品牌化，所以咱可能看要找一个台湾钓，还是要找一个有水准的鱼，啊去改迄落改店名，啊来个推广，我相信会当个复兴起来吼，这就是。保留古迄个古早的物啊嘛吼，这是迄、那、落、個。啊，佮另外迄、那个，我是讲我家己这本册的代志啊，但是我尽量分享一寡台湾含文化、诗人佮含诗的关系吼，佮鱼啊的关系。啊，然后就是夏曼，夏曼兰波安，兰波安，哦，这个写不难搞，关这个兰书的人，哎，不难搞，多产多作家。啊，这个嘛，足迄个哦，比如讲人诶表示讲啊，恁的文化啊，要安怎保留安怎，啊，伊就好就足义正言辞的讲，这无需要恁甲我关心哦，阮家己会想办法，阮厝边有阮家己的方案哦，所以我感觉伊有家己的迄个主体性，我对伊非常的尊重。啊，个另外一个徐雪姬吼，伊在咧讲，哎，对呀，伊啊，伊起码在书所的所长嘛，啊，伊在咧讲，因为这个班的是伫林献堂的迄个现场，啊，伊在讲林献堂迄阵啊去游世界，带因两个后生，全世界去踅一日，哦，啊，讲迄个历史内底无讲的较细节的部分，啊，即马龙家学者吼，真认真去创，啊，佮另外有时间，阮佮去参观迄个附近遐一挂古迹啦，啊，佮有专门的迄、那个，阮三台车吼，啊，三个迄个做专业的迄个算导游吼，拢足详细甲阮介绍遐迄个所在。深度文化，深度文化的之旅。哦，安尼恁即边算讲真澎湃啦，真澎湃，真丰富。迄个夏曼兰波安哦，咱搁家己小可介绍一下，伊出自这个兰书，哦，啊，伊有影，伊足够写文章，写有关的这个这个伊的迄个表达方式，甲咱这边的人的迄个表达方式。较无同款，伊较直接袂啦。对。啊，我听拢在讲哦，伊就是迄个直线逻辑啦。啊，咱是迄个回旋式逻辑啦。嘿，啊，这个足古锥的啦，啊，确实有影。伊对家己的文化，伊足坚持的。对。啊，尤其哦，迄个非遗文化。嘿。哦，啊，甲迄个丁字裤。对。哦，啊，甲这个兰书也拢食蚵啊，因为我伫遐住半年多嘛。对。哦，我有甲伊做伙啉酒过啦，吼。哦。啊，伊这个人有影，足豪迈。就好慢嘛，伊雕工迄日伊嘛翕一张相，因太太甲因查某囝拢穿正，计着两个迄落，哎，伊着偏偏啊穿一件丁字裤，伊讲你要甲我看这烦恼，我根本这是阮的文化，对啊，迄因的因的礼服呢，是啊，因的礼服呢，啊无你看迄落去联合国开会嘛，有一个原住民啊，伊敢若伫迄生殖器啊套一个迄个牛角安尼，讲啊，搁再派一个迄落大工，伊全胜。去盛装去参加迄个国际会议，啊，伫个即个兰斯亚都，兰斯亚捌开，因遐都迄个头毛舞嘛，
伊迄正港的文化就是伊的，迄个葫芦跳，迄个头毛留长长哦，跳迄个头，迄个头毛，迄个舞哦，有影足水的。啊，这个有一边啊，伫遐开会嘛，原住民拢总伫遐开会，啊，就规定大家拢爱穿迄个丁字裤嘛。啊，有的人袂惯习啊，啊，就伫遐穿丁字裤，尾仔出来时阵，就甲伊迄落去的时阵穿西装啊，啊，就穿一领西装，穿一领西装，内底甲穿一条丁字裤。我伫路啊咧行，咱安尼看到，完全甲迄落甲迄落兰斯的文化，甲兰斯，迄安尼算足好笑，这是一个插曲啦吼。那歹势，我甲你倒开啊吼。啊，即马咱来。我落一个人的名吼，这个是我的好朋友，这个郭金泉是海洋大学的教授，伊专门咧研究迄个樱花古文龟啦。嗯嗯嗯。啊，虽然伊。伊个题目是做学术款吼，但是伊咧做迄、那个咧演讲迄个过程吼、喔，充满着迄个伊对迄个戏个感情吼、喔，我感觉大家学习个所在。是啊，伊敢有顺续樱花古龙龟，敢有顺续介绍咱新店遮即马内底较深山遐有真侪人咧饲香鱼。香鱼，有介绍吗？有顺续介绍。伊时间无够啦。樱花古龙龟嘛，时间啦，迄顶馆遐阁有出名啦。啊，无就是爱即个家己迄个丹啊，伊丹啊古遐，哦，爱遐啦吼。安尼啊是怎样？无去掉。哎，我就想讲，喏，那对后边希望，哎，你明年要登来开无？我可能无一定啦，因为伊每一档拢有主题，明年无一定是讲海洋文化。哦，我讲你明年若搁要登来，若搁赶快要讲鱼仔，我嘛来。我这两天哦，在看你这本册啦，哈，这个先鱼文化这本册啊，哦，我看内底哦有影包罗万象啦。啊，有这个迄、那个什么古早的，这落鱼我都唔知影伊的名呢。我对鱼啊吼，足爱食的人吼，含这我都唔知影伊的名呢。啊，佫最主要就是讲伊这个插画吼，这个庄思敏小姐吼，实在有影这插画，有影画甲有影有够水的水，小可介绍一下呢。哦，这予人感动着呢。你买这本册，你莫讲看内底安怎，你干那看伊个插画就好。对啊，我想讲，因为我写一本册，迄个农委会甲我出来嘛，因内底有特别甲我要求讲，看关注边的部分，爱介绍一下吼。啊，像这张，这张这个是画，我雕工。普通人也看到飞鱼吼，可能拢会想到达悟族吼，兰苏的啊，其实这个是噶玛兰族。哦吼，啊，噶玛兰族这个较特别的就是，对，方面，啊，是咱汉人吼，尤其乌沙的是乌沙带半边啊，那吼去人侵入着，啊，所以甲这原住民赶出来，啊，这原住民就向东部啊，再向东南啊去。啊！他侵入去迄个阿美族呀，所以一部分同化，啊一部分也去掠海的鱼，啊因掠的鱼内底都有这个飞鱼啦，所以我雕工改用这个飞鱼的含迄落。系啊，这个啊，佫有第二张嘛吼，佫有第二张。这是泰雅，迄个格马兰族哈。啊，这个是泰雅族啦，啊，你头话讲就是香鱼。嘿，这是泰雅族的用音乐啊，用剑迄落来写的，用竹标啦，用竹标来写字的。嘿，啊，这是本一个是大岛正版，其实咧研究鱼啊的时候，伊就有咧写到这原住民。伊讲这原住民查甫囡仔十岁的时阵，老爸就开始教伊写字，所以几乎是百花百种，所以因咧写鱼是。一定拢写会到，这是含香鱼的关系。啊，这个另外，这个也是迄个叫泰雅族，这是较中，迄个嘿，伫迄个七家湾西街，啊，这是中，这个是迄个叫樱花古文龟啦。啊，我台湾叫阮查某囝卖画正港的迄个鱼啊，因为另外有迄个图谱吼，我台湾画迄个人铜塑。作为樱花古文龟迄个形鱼，该画
画咧伫内底安尼，我转化转化成艺术的层面来来诠释这个鱼啊。啊，这啊太这也是泰雅族，所以泰雅族分布也足大。啊，另外这个是迄个泰鲁格族，泰鲁格的对华人，迄个。啊，诶，慢者，我讲唔对，李华潭诶，李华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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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少族，少族啦，少族，少族，啊，甲周围都拢迄落不同族，啊，内底就因内底去，迄个有内底有放即落鱼吼，即个鱼，我老实讲，我不爱迄个名，有人改号做中通鱼啦，迄实在是太麻烦。那号做中通鱼，伊这是驱妖鱼啦。哦，驱妖鱼，哎，啊，蒋介石爱食。啊，就改叫总统鱼啊，哦，所以我讲不伦不类啊。啊，就捆鱿鱼，就捆鱿鱼。咱来，你讲哦，要较接地气，你就唔通阁去行迄条路，咱就爱阁倒转来回归伊的本名就对啦。啊，即种内底有一个故事，就是讲，因这个少数，因家己要成立独立的一个族。哎呀，足得就是因为你要成就一个族，你来提足侪证件，证明家己的文化，家己有迄个独立性。所以，因是脱离迄个族族，入去即个即吼去猎豹潭遮。啊，内底有一个故事，就是讲去，因是为着要掠迄只白鹭啊。啊，到尾啊，迄个白鹭啊，它走跳入去迄个猎豹潭内底，啊，它变作神噶，噶只。即个族民讲，你好好在遮生活，你一定有通到遮安尼。啊，所以因怎底下定居了啦？才因他怎变成少族？是啊，所以讲因少族即马人口剩200几个嘛。嘿，对。嘿啊，人数足少的，啊，尤其921的时阵吼，佫损失袂少的去安尼。啊，佮即个就是正港的迄个达悟族啦。达悟哈。啊，达悟族普通咱拢知影，伊在掠迄个说飞鱼嘛。对嘿。啊，当然飞鱼内底也足侪所在，互咱来感动的所在，就是讲伊在掠鱼。二月开始准备，三月到六月开始掠鱼。啊，掠了伊有诶，家曝干。啊，伊就无搁掠哦。啊，然后食到差不多十一月、十二月时，所以遐鱼干规个食好清气。袂使搁留过冬安尼。对，伊迄个鲑鱼回来了，就位脚趾边啊，家破开，破开就用迄落米粒吼。啊，家天落开，安泥伫咧遐，伊遐拢足热的嘛，迄风嘛足透的吼，真紧就搭袂歹去哦。啊，搭迄落鱼竿吼，鱼竿，啊，搭摕来甲迄个蚵仔是番薯做伙吹好色安尼，哦，足好食，足好。啊，种这是骨头多啦，加工的加补的吼，最迄落。啊，这个所在我嘛感觉达悟族吼，我伫写这文章来，对啦，感觉讲阮族民吼，对大自然的迄个。迄个保护的观念哦，足有诶。比如讲，伊个鱼啊内底分了做老人鱼、查甫人鱼、查甫人鱼。啊，迄个鱼啊，安怎分的？老人鱼就是迄个鱼啊的形，生做较怪怪。看起来可能会惊呢。啊，即个要互老人食。啊，伊个意思毋是讲要欺负老人，伊个意思是讲。你老人因为生活的经验，你已经很侪当的经验，你知影什么有毒，什么无毒，所以这鱼啊可能形较歹看，但是营养迄个味滋味哦，不一定歹，你会当判断。所以老人就食迄种的鱼。啊，查甫人鱼就是较野性较大，较歹掠。啊，查甫人鱼是较细只、较幼、较好掠。啊，迄要互查甫人甲囡仔食。吼，伊也较幼、较迄落吼。啊，这到尾也是一个观念，就是讲，你整个来看，就是讲，你要掠，你袂使干那掠好掠的鱼。你到尾啊，好掠的鱼掠了，你连歹掠鱼也绝种去，因为歹掠鱼可能会去食好掠的鱼，到尾啊，拢种去。所以，因的智慧就是直接在展现出来。因对这个资源的保护，虽然用这个方法来保护这个资源，啊，个就讲飞鱼，一到三月那个以后就袂使个掠。所以当迄资源的迄个保护，因的智慧继续管。有在尊重大自然，甲大自然哦有连接的啦。哦，袂讲安尼啊，赶尽杀绝。大细拢甲帮帮起来安尼，啊土济安尼，哦经几尾啊村的拢变异杀，啊拢会死去安尼哦。啊，所以讲咱有时啊，咱就讲台湾的各个民族啊，住在遮。
互咱诚做咱今仔日咱遮尔啊遮尔啊闹热遮尔啊澎湃的台湾展现出来。你拄则咧讲迄个五柳枝迄个代志啦吼，迄、应该是咱台湾足传统的即个鱼啊。我著感觉你拄则咧讲用迄落台湾鲷吼。看用红鲷还是乌鲷，拢好吼。你家煮看柳枝，我捌煮过，就是啊、好食，好食。就是啊。啊，因为咱的迄落饮食习惯，就是讲从战后啊，因这个中国啊，即个走路集团来遮的时阵，各省各镇吼，所有的街头巷尾吼，拢总变四川菜啦，什么菜什么菜。啊，咱的饮食吼，就是讲台湾菜，煞变讲纯酒家。出台湾菜，啊，变啊嘛无去安尼，嘛所以讲咱台湾的迄落台湾口味的菜吼，渐渐拢示威去吼，啊，拢变因的迄安尼推出来安尼，啊，即马是讲，加在即马阁有新住民啦，啊，阁有外国的诶住民来遮的时阵吼，咱台湾的迄落饮食咯，更加丰富安尼啦，所以讲你讲恁五柳枝吼，恁着去家看用迄落。看乌雕啊，红雕拢对，就是啊，你得爱经商，改定出来，个发展。是哦，好，安尼，啊，过来呢，遐的迄落。我想多是大约是差不多遮安尼，先要。啊，搁你上课的迄都差不多，就是内容无多，伫遮一来讲嘛，吼。讲安尼都袂歹啊。我想我这个所在，然后时间好，我搁补充一下。我咧讲伊。鱼文化，甚至于我伫这本册内底，我头一个自序哈，迄个序文，我家己写一部，我写就是迄个叫鱼的文艺复兴啦，因为我捌上过迄个胡宗宪的节目啦，啊，伊常爱讲在讲文艺复兴，啊，我那想哎，我探讨我来写看卖啊，啊，文艺复兴就是伫十四世纪吼到十六世纪半，哦，欧洲的人忽然发现讲。因为因本来家己的文化吼、已经破啊，甲足去了，因为伊着做回教徒入去嘛吼、啊，当然回到有伊的长处，但是欧洲家己的文化怎无去？啊，教会力量怎变做足大的？啊，所以你变做讲，迄、那个作品内底，敢若中国式的迄个巴甫式的迄个足刻板的迄个图去了。啊，你发现讲我罗马时代。迄个这希腊时代雕塑较好诶，所以伊要复兴，要改革创新起来。所以文艺复兴的观念是吸收过去的物啊，要搁创新，这是一个足大诶重要。所以我伫咧思考讲啊，咱其实咱买当做一下工课。啊，上重要一点就是讲，鱼文化毋是咧高喊口号。你若讲大家尊重鱼啊，感觉讲珍惜这个鱼啊，你甘愿开搁啊侪钱？去吃鱼啊！我刚刚讲一个咧，我甲伊算过，咱去中国料理店、台湾料理店，你平平一尾鱼啊，伊只鱼啊，伫日本料理店卖介绍两倍到四倍。对。啊，咱台湾店内底就讲小个大碗啊，迄落啊，你台北上做较精致诶。对。啊，你这故事文化诶，故事来讲咧，迄个附加价值就加落去啊嘛。啊，渔民咧收入嘛当增加，所以文化是提高这个水准，那互人搁尊重这个啊！你何乐而不为？哦，这是一个真重要的工作啊！这就是爱靠咱大家共同来努力来推广啦。我感觉咱台湾的这个美食哦，人讲这个啊，国际上拢甲咱认定啊，但是这个美食哦，煞变讲看袂到本土的物件去啊，看袂到安尼。好啊，咱即马和曾教授休困者，咱等下咱明仔再搁倒转来。找回诚实和廉耻心的价值，才会当救台湾；找回诚实和廉耻心的价值，才能救台湾。找回诚实。